各位啊，基金会长期的支持者吼，啊，欢迎大家搁倒转来到咱目前的会场。啊，拄只咱啊，真欢喜柯大使、柯世界大使，甲咱讲起这个日本集体自卫权吼，这个问题。啊，咱这场吼，刷了够有两点钟的时间吼，咱我那基金会非常荣幸，也非常的欢喜。哦，咱就当邀请到哦，我桌边这位李明准李教授哈，再个伊个隔壁哈，陈文清陈教授，两位哈，会使讲这咱国内哈对国际关系哦啊亚太安全形势非常有研究的这年轻的学者哈，啊，刷了这点钟哈，因为呐两位哈，我来就因无同款的角度哦来讲这个日本是集体自卫权哈，这个解禁啊。请上来探讨亚太安全跟台湾的因应之道。好，今晚用真短时间吼，简单甲咱诸位来宾吼介绍咱李明准甲陈文清教授一下哈。啊，李教授吼，伊是迄、那个咱拢真了解吼，伊原来啊参与足侪活动啦吼。啊，即卖目前是担任新台湾国际帝国迄个研发长吼。新台湾国际帝国应该。在座大家了解是迄个郭宽敏先生吼，甲吴龙义吼先生两位吼，即个目前即卖新台湾国际智库，咱李教授吼目前伫遐担任研发长，伊是日本京都大学吼法学博士吼，啊，我那底足侪大学诶迄个教界出来吼，好啦，不然再，我介绍，我介绍一点出来，感谢感谢吼。哦，啊，用哇，这个伊个著作也真多啦，吼、哦，即、这个第二页，哈，咱这手册第二页，咱有一个介绍，哈、哦。啊，咱我也真欢喜，吼、哦，咱我来请邀请到迄个陈文清教授，哈、哦，伊目前是伫淡江大学国际事务甲战略研究所担任教授。好、哦，无啦，我来先鼓掌，吼、哦，啊，特别欢迎咱陈文清教授，哈、哦。哦，伊是迄个英国吼 ，Lancaster 吼，我希望我发音有对了吼 ，Lancaster 的迄个大学的国际关系甲政治学的博士吼，啊，拄则有讲过吼，伊伫淡江大学国际事务甲战略研究所啊，来长期伫遐咧教书安尼吼，啊，完啊，即个更加难得个就是讲吼，伊伫迄个陈总统迄个政府的时代吼，伊担任过迄个国安会的咨询委员，哦，即话啦，大家拢真了解吼，真重要。哦，对台湾的国际安全啊，不管在经各方面呐、啊，哦，外交哦，所谓两岸啊，这方面的国家安全会议，哦，有真大的这个责任啊，我那真有一真大的一个确切的一个权利安尼。啊，咱一个陈文清陈教授哈，伊过去有两年哦，在这个国安会担任咨询委员啊，相信这个学术哦，啊加这个哦学术理论啊加这个实际这个工作哦，应该。但一个吼，会当对日本集体自卫权甲亚太形势，予咱台湾的即个启发吼，我相信因两位教授吼，会当予咱提供真侪真可数，真达到咱明年2016年咱政府来改变时阵吼，真大的一个予咱一个启示吼，啊政策的制定，完了真好的一个切入点。无咱即摆是照即、這个。哦，这个主办单位安排的定数哈，咱是不是先邀请李明准李教授哈，有20分钟的时间哦，给咱各位乡亲是要做一个报告呢。不然的话，先请李明准李教授。主持人哈，各代赛啊，陈教授哈，啊，在座各位来宾大家好，我坐咧好了，陈教授来做阿表。啊，今仔真欢喜吼，有这个机会啊，来甲大家吼、啊、来分享啊，我对这个日本吼一个主义观的改进吼，啊，甲亚太地区即卖局势变吼啊，一寡想法吼，甲大家来分享。啊，第一个是讲吼啊，唔是日本主动去改变这个集体主义观，啊，然后爱改变亚太的精神。其实亚太的精神早就开始改变啦。哦，日本是这几个哦改变的一个这个潮流来底哦啊，一个真重要的一个部分。啊，其实是安怎别的国家无这个问题哦，比如讲韩国嘛是同款啊，参加联合国哈，啊，伊联合国的作者。
包括伫伊拉克吼，伫倒位韩国嘛是拢派即个部队过去吼，啊，伫这波斯湾印度洋的海盗吼，韩国的军舰嘛是拢派出去，但是韩国拢完全无即个问题吼，所以是安怎日本有即个问题吼？其实啊，咱台湾在追求讲咱要做一个正常的国家吼，日本嘛是想要做一个正常的国家吼。啊，因为日本需要解决这个问题的原因，就是因为日本嘛是无正常吼。啊，日本安怎无正常呢？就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吼，啊，一开始就是啊，美军吼，啊，美国来啊管理日本吼。啊，尾仔日本的宪法内底啊第九条吼，伊袂使啊战争吼，甚至是陆海空军这军队拢袂使有啦。所以日本的这个国家吼，那严格来讲吼。伊历史上吼，咱拢讲吼，军队国家化吼，日本到即摆无国家的军队啊，伊无国军，因为过去战争是天皇的军队，叫做皇军，吼，战后这照宪法嘛袂使叫军队，就叫做自卫队啊吼，所以除非伊修改宪法吼，所以啊无伊就是无即个所谓国家的即个军队吼，啊而且呢，真侪部分拢甲限制吼，啊包括即摆呐，日本以法律来看。日本的自卫队是无法度修正的吼。第一项就是讲，啊，所有的军队拢有这个军法的单位啦。吼，这个战争的时阵，国家废除死刑；但战争的时阵，那是兵啊去乌白来吼，嘛是有死刑。连欧洲的国家拢有这个规定，就是军法吼是真重要的单位，会当吼这个军队大家拢乖乖吼爱遵守法律，特殊的经营。哦，咱遮就发生这个洪仲丘的代志，吼、哦，咱较知影有这个单位吼，虽然无啥作用吼，但是咱嘛是有吼。日本无军法的单位啊，无军法官吼、哦，所以即摆啊，这个军队应该有的这個基本这个就无吼。啊，来得像美军要修建，拢有一本战斗手册，日本的自卫队嘛是无这个战斗手册吼。所以类似的这种要做一个正常军队应该有的吼。哦日本即摆拢一步一步开始来去发展出来吼，因为过去日本是无正常的经营拢无，啊然后呢，日本的参加联合国，但是联合国内底有真侪联合国的即个军队的规定，也是联合国派部队去非洲去其他的国家吼，啊日本呢以前嘛是真侪吼。内部的这个阻碍拢袂当参加吼，啊，一直到这个波斯湾战争以后吼，开始慢慢一步一步在改变吼，但是每一届要派这个自卫队去做一个联合国会员国应该尽的义务吼，伊拢比别个国家加足辛苦的吼，而且是每一项都要定一届的法律吼，要去伊拉克就一个伊拉克的特别措置法，吼，要去阿富汗就什么复兴支援法案。拢爱创一个个别法案吼，啊，所以这种情形呢，哦，日本伫这个亚洲的安全保障内底啊，伊是不管伊的国防预算，甲是伊的军队的素质、伊的武器的水准，拢非常的高啊。但是伫法律上呢，伊有真侪真侪限制吼，啊，所以这个部分呢，尤其这个国内日本国内嘛，一部分反对的意见啦吼。啊，所以日本是联合国的这个会员国啊，所以伊伫联合国宪章的第51条规定，所有的主权国家拢有单独还是集体自卫的这个权利啊。所以这个集体自卫权是所有联合国会员国，还是所有的主权国家拢有的一个权利。啊，所以日本当然嘛是，所以日本嘛是有这个权利，会当有这个集体自卫权。但过去呢，日本家己的内阁呢，讲家己是无要行使这个权利，所以唔是无这个权利，伊是有这个权利，然后伊过去无要行使啦吼。啊，所以即届呢，日本这个安倍伫去年的7月7日吼，用这个内阁来甲解读这个集体自卫权的限制吼。啊，伊解读这个限制其实是按照联合国的宪章啦，所以其实包括中国甲韩国虽然有在批评吼。但是因无法度反对，因为法律上日本是有这个权利啊。所以韩国讲的是讲我了解你有这个权利吼，但是你若要利用这个集体自卫权派军队来朝鲜半岛的时阵吼，要经过我的同意。所以表示讲，伊唔是家否认啊，伊是讲你若
派去其他的所在，当然我无甲我无关系。但是你若派来即个朝鲜半岛，就是我的国家的所在，哎，互我同意一下安尼啊。哦，所以毋是讲伊的集体自权，韩国讲反对你有即个物件哦，这第一点要了解。啊，第二，中国嘛，毋是讲你袂使有即个集体自权。中国是讲啊，你这了，你可能个军国主义个要安怎？是将来一种啊预测吼，在讲。然后是讲上位歹的去，迄种的欺骗吼，唔、哦、是真正讲这个啊，日本是袂使有这个集体自卫权、哦、所以咱也在看啊，这个反对上大声的中国跟韩国的内容来看咧，这个、集体自卫权的部分吼，伫、哦、法律上是完全无问题哈、哦。而且中国跟韩国唔是反对日本有这个权利，而是去用这个权利哈、哦，是对这个用这个权利有一个所谓的疑虑的部分啦哈。哦啊，日本一旦会开始讲伊要有集体自卫权了后，啊，伊国内的法律啊，包括啊，真多那个伊规个防卫大纲拢要规个改，哦、啊，唔是讲啊，画一个讲啊，我要改读我集体自卫权的这个啊限制，啊，就准度算吼。伊、啊、这个画了后，国内规个法制，头包括我头拄仔讲的啊，未来真正是军法的单位啦，等等拢要开始啊恢复啊，吼，啊，所以。第一个要改的就是伊哦，除了国内法以外，吼、哦，包括伊这个啊防卫指针，甲美国做伙创的防卫指针，伊规个中期的吼、哦、战略自卫队的啊偌济人吼，伊、哦、的配备的武器啊、哦，这规个拢爱修改吼、哦。啊，所以你讲啊，伫咧1997年吼、哦，美国甲日本修订这个防卫指针了后呢，哦，伊就开始为啊，唔是啊，人怕日本伊可以当啊来。防卫啦，伫伊个边啊，若发生啥物代志吼，哦，即伊就定拢会使啊，家己扩大伊个范围，吼、哦，所以叫做周边事态法，吼、哦。而且为着即个周边事态法，会定落去，吼、哦，佮开始爱啊修改自卫队法，吼、哦，加即个船个检查法，吼、哦。而且美军啊，加即个日本所有个即、這个啊，即、這个武器啊，等等互相提供情报等等。啊，这所谓协定啊，拢爱规个定改哈。啊，2001年的时阵呢，日本就定这个反恐特别措施法哈。2003年是伊拉克的特别措施法开始建立这个有这个特殊的经营的时阵呢，啊，日本伫参加国际这个安全保障啊，这个法律的一个基础哈、啊。日本人是非常的守法律的哈。啊，大家可能拢听过哈。伫、啊、战后的时阵呢。啊，这个1945年了，日本是食的物件拢无够吼，因为战争啊，然后外国啊，都侪人搁转去日本，啊，日本搁去予美国轰炸，所以呢，食的物件无够，啊，所以真侪法官领着薪水吼，买无米啊，啊，买无米，其实上好就是去乌市买米嘛吼，乌市就会当买着，但伊法官伊袂使去乌市买米啊，去乌市买米是犯法嘛，所以法官爱遵守法律啊，所以呢。有一挂法官同我话话要挟，伊有钱来，伊无要犯法去买米吼，所以要挟。所以日本这种遵守法律的精神吼，哦，相信咱尤其台湾的人拢非常的了解。啊，为着这日本就爱啊，相对呢，伊这集体自卫权呢啊，这个限制甲解除了后啊，伊国内的法律一下上尾啊，可能连日本宪法的第九条啊，就想要甲伊这个修改吼。哦啊，即摆修改的内容呢，啊，基本就是啊，咱即届讲的嘿，最近拢真吼、哦，真大家真注意的，即、这个新安保法制吼、哦，新安保法制基本上是分做两地啊吼，啊，一地就是叫做和平安全法制整备的啊相关的法案，啊，即、这个啊第二个叫做国际和平的啊支援法吼，啊，这两个法案呢，第一个法案叫做和平安全法制。诶，整备相关的法案呢，拢总有十个法律啦吼，包括这个自卫队法啦吼，武力攻击法吼，我这个啊写第三页下加只吼，拢有拢总十项的法律啊来个修改。啊，第二项就是国际和平的支援法吼，就是讲伫国际上若发生代志的时阵呢，啊，日本要安怎去这个支援吼。啊，所以这部分呢，啊，这个法律已经啊，众议院已经通过吼，现在上议啊，这个参议院吼。啊，参议院不管啊有通过无通过吼、哦，日本是众议院优越之主义啦吼，你、哦、众议院若通过就是差不多吼，会、哦、当通过。那是参议院啊，一种是甲过关吼，啊众议院阁会当阁表决一届。
啊，第二就是讲，若是六十天吼，啊，伊拢无甲通过呢，哦，即、這个中医嘛，使阁定标管吼，伊、哦、三分之一。那、啊、目前伊安倍主民动价是拢无问题吼、哦，啊，所以等于中院通过了，啊，咱就当了解讲，即、這个差不多伫九月应该就有机会通过。啊，即、這个通过前甲后有啥物差别呢？啊，我只简单来说明吼、哦。啊，第一点就是讲，啊，过去呢。爱日本和外国的军队甲攻击的时阵，啊，日本才会当哦行使伊的自卫权。啊，即卖呢，日本无防攻击的时阵，伊嘛会当行使即个集体自卫权。啊，第二呢，过去日本的自卫队只是对美军的支援呢是限伫即个关东地区啦吼。那关东地区主要就是朝鲜半岛甲菲律宾以北啦吼。啊，即过去的解说吼，讲是菲律宾以北，啊，菲律宾以北就是台湾。啊，就是台湾啊，来啊，然后这个新的法律呢，已经无限这个周边啊，因为已经是联合国的宪章内底集体主义权，所以呢，啊，伊即摆唔是单限周边，是全世界的范围哦，包括伫非洲伫底，如果呐发生有这个需要，先伫联合国的体制下呢，啊，伊对日本对美军的支援呢，拢伫全世界拢会使进行啊，伫法律上拢无。拢已经无这个阻碍吼。那第三呢，日本的这个国际协力活动呢，嘛唔是限伫联合国的这个维和的行动吼，啊嘛唔是单限支援美军俩吼，啊其他所有的这个集体主义权利拢会当行使。那第四就是讲，若是要进行这个国际这个合作，头拄仔讲的伊拉克的时阵，若是阿富汗的时阵呢？日本已经无需要阁啊，另外单独定一个新的法律才当去做啊。即摆通过即、這个啊国际和平支援法呢，是已经联合国所有的在国际合作哦，拢会当照这個法律去执行，就是一个啊，免阁逐届吼阁定一个新的法律。啊，第五呢，就是过去吼啊，自卫队会当做的是迄个撤侨吼，比如讲某一个国家发生动乱，伊会当甲住伫遐日本人啊，甲。啊，撤退吼，但是呢，伊袂使入去甲救啊，吼，袂使入去甲救啊。但是即摆呢，为着要救即个住伫外国的日本人，啊，伊会当伫外国进行即个军事活动，吼、啊，即嘛是新法安保法制吼、啊，新的规定。那、啊、过去日本的自卫队呢，只有伫啊日本政府吼、啊、属前指定的叫做非战斗地区啊，吼、啊，无在休闲的所在啊。而且事情就爱讲这个所在，安尼才会当去支援美军啦。那即摆呢，无需要讲事情去指定一个地区。即摆只要讲，那判断讲目前都无实际在烧钱吼，自卫队就会当随时去遐做这个这个支援的活动吼。啊，第八项呢，就是讲以前啊，不管是参加联合国的这个维持和平的活动，吼、啊，还是其他的自卫队去用爱直接去用攻击的时阵。才会当使用武器，而且武器是含这个轻武器吼。但即摆呢，为着要啊，不一定是联合国这个活动吼，要支援其他部队、其他国家的部队吼，甲民众拢会当啊，这个使用武器吼。而且伫未来，就是伫这个太空甲网络的这个部分呢，这个军事合作吼，日本拢会当参加吼。所以即摆会当看会出来讲啊，日本伫这个内底是已经有真大吼，对于。啊，发生新的代志，反应吼，拢会当啊有真大的弹性吼，啊，而且这个日本甲美国的同盟的这个能力呢，啊嘛已经啊增加真侪吼，啊，所以啊，咱头拄来介绍就讲啊，经国际经济变化了啊，日本啊解除一块主权的限制，解除限制了伊的这个防卫大纲，还是这個中期的这個。建备的计划啊，拢规个配合这个来修改，啊，这修改了后，佫开始啊，这修改新安保的法制吼，这是规套吼啊，大家看出日本一步一步在伫国际社会这个，尤其东亚地区的这个这个和平吼，诶，维持部分的安全保障的部分啊，伊要扮演啊更加重要的角色吼。啊，日本的安尼的进行呢，其实啊，大家拢真清楚啊，伊的原因就是因为。啊，中国吼，伫、哦、过去啊十多年来吼，伊、哦、即个军事活动，伊内部的控中吼、哦、啊，非常的厉害吼、哦。啊，最近为着即个天津的爆炸的事件，吼、哦，伊一天就掠15,000个伫网络上讲话的人，
讲恁这個网络袂讲的。啊，然后呢，啊，正解顶头两三礼拜前嘛，是无代表是着廿几啊百个律师啊，啊，维权律师哈、啊。所以这款国家吼、啊，大家拢会当啊了解哈、啊。啊，尤其是讲伫这個南海哦、啊，这岛礁呢，伫国际法顶管是袂使做领土啦。啊，领土有一定的限制啊，啊，而且呢，啊，你像日本有这个关西机场啊、中部机场的海岭填土做出来的这个人工岛啊，好吼，这种嘛是袂使做领土啦，哦，但是啊，中国的伫南海吼，啊，足侪所在拢去甲啊来做这个啊人工的啊，这个甲灌水泥然后甲创个准备要做这个军事的基地吼。所以这拢是公然违反国际法吼，尤其伫南海吼，咱细汉咧读册拢知影，伊画一个 U 型线吼，画一条线吼，啊，伫这个联合国海洋法的条约内底，根本就袂使画这条线吼，所以是公然就是违反啊，这个联合国海洋法的条约吼，啊，所以即摆经菲律宾吼去国际这个啊仲裁法院去甲告吼，啊，所以这个也是判决出来，中国啊，伫违反国际法这部分吼，嘛真明显。但是呢，阮听到、看到的一挂资料呢，中国唔是讲人讲伊违反吼，伊、要去改进啦，就是讲若万一甲判出来了吼，伊、要退出联合国的这个海洋法条约啦，哦，有一挂主张是安尼吼，哦，所以这样证明现就是讲，中国不管是甲边仔的国家日本、台湾、因为南海的问题啊，甲这个菲律宾、甲越南、甚至甲印度哦，真侪国家吼、已经。变作差不多要变作这个国际社会吼，一个共同的这个敌人同款吼。啊，但是即摆要加强这部分啊，美国啊、日本，并唔是讲要以中国为敌人啦，吼，嘛唔是冷战时代是要甲围起来，是讲吼，未输一个防波堤吼。有时讲中国若要学袂来，我有核子力的能力吼，这是即摆啊，日本伫这个啊相关这个法律好吼。这个自卫退法等等吼，这个安保啊法制吼，所有的改变吼、啊，是要显示讲啊，对中国的军事的扩张啊，有一个遏阻力量的一个反扑点吼，会当啊，让中国会当了解讲吼，伊、若是啊，伫这个啊，规个发展出现问题的时阵吼、啊，想要用武力用其他来讲吼，拢、啊、是不已经不可能吼、啊，就是讲美国、日本也是东南亚这国际社会已经做一个。啊，这个准备一下吼，好，我先讲到这，多谢。啊，多谢李明俊教授哈，来，李教授，来，今麦继续来请一个陈文正哈，他们经常到就来咱做一个报告，多谢。